南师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勇士，顶礼传承大恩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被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殊者，愿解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下面我们讲普贤行愿品啊，普贤行愿品当中，现在正在讲真心广大发愿呢。前面讲了有一部分有一个事情，好像上一节课我们没有说，前面有一个偈颂叫“犹如莲花不住水，也如日月不住空”。这个偈颂呢，法王如意宝，当时有一种特殊的因缘，就是在这里也说一下，也就是说，1987年的时候呢，法王如意宝带着大概是1万多个在家人和出家人，就是大多数都是藏族人，去这个前往五台山，在五台山的那个舍利塔，有个阿育王所造的就白塔，在这个面前呢，发愿就是发愿，然后发愿的时候呢，就是因为早上就是第一天发愿的时候，法王如意宝要求让僧众呢，先念诵普贤行愿品，要求先念诵普贤行愿品，然后法王就后面就是进来，然后法王刚刚那个坐上这个法座啊，就当时我们这个拜塔在前面，然后在上面就是太原市，就是太原市的这个主事殿旁边呢，就是给法王做了一个特别高的法座。当时法王那个第一个就是坐在法座上的时候呢，老人家说他观察一个缘起，然后僧众们呢就是正在念那个犹如莲花不住水，犹如日月不住空，然后呢，以这个缘起呢，就法王说我现在就是做这个普贤行愿的这种这个行为啊，就是从现在开始，就是任何这个阻碍，就弘法利生过程当中的任何阻碍的就无法就障碍都无法阻挡我，就缘起非常好，就是所以上师后来经常啊，就是也讲着这个事情啊。我就在这里稍微这个提醒一下，就是作为大成就者啊，有些修行人的话呢，就是的确也有这样的这个缘起，我们也就是平时在这个修行过程当中也好，或者说闻思过程当中呢，就是经常也这个有一些这个缘起啊，就是观察缘起的话呢，虽然就是可能像上师如意宝那样的，就是这种缘起不一定有，但是每个人都是也可以通过观察这个缘起呢，就是也了解自己弘法利生和闻思修行的这个行为。那这是我再顺便在这里插一句，就是想一下，下面我们就今天开始讲第5个啊，这个愿啊，就是应该是随顺众生啊，就随顺众生并呢就披上这个铠甲，就是披上这个菩提铠甲，而发愿啊，就是随顺众生并这个披上菩提铠甲而发愿。那么这个颂词呢，是我常随顺诸众生，今于未来一切界，恒修普贤广大行，圆满无上大菩提。那么这个字面上的意思呢，就是我就是祈愿我这个常常的这个生生世世就随顺就是世间当中的一切众生，而且呢这种随顺众生的时间呢，并不是1年2年，就是或者是几十年，就是未来的这个一切界当中啊，就无数的这个世事当中，我要这个随顺众生，然后呢有生生世世就是很长的时间当中啊，就是修习这个菩提的这个普贤行愿的广大这个行为，最后呢就是究竟呢
就是圆满这个无上大菩提啊，就最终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成佛果啊，就成佛果。所以普贤行愿品的每一个颂词呢，都有特别就是深深广大的这个就是这种愿就我们在座的很多人天天就是念普贤行愿品的，但是有些人可能没有这个想过其中的内容。有些人呢，就是虽然像这个思维，但也不一定就知道就里面的这个字面的含义就是不一定字面含义。所以通过这次呢，一方面就是大家也字面上一定要会讲，以后因缘成熟的时候，现在这个汉地也是各个地方都有一些佛教徒就至少也是普贤行愿品给别人讲一遍，就是大概是一个礼拜左右就是应该给大家就是字面上做解释。现在包括一些居士团体还有在一些寺院当中的话呢，那么就是这个念普贤行愿品的人都是很多的就是念普贤行愿品的人都很多的，但是真正这个怎么说就是修这个法的人呢，就是不算很多就是不算很多。所以我在这里呢，就是说就是一定要我们这个念诵就是普贤行愿品，同时呢，就是给别人也会这个讲，意思就是说呢，我们要这个随顺众生的话呢，其实是像那个佛陀就是也是为了顺应众生就来到这个南瞻部族入台，然后降生，还有呢就是赐王位。后来呢，就是行持这个国政等等，就是也是这个随顺众生的一些这个行为。我们实践当中的很多这个高僧大德，就是三知识成就者他们的话呢，就是也是为了就是众生就是他们会这个顺。他这里所谓的这个顺呢，以这个佛法来，就是让他们暂时究竟就是得到这个真正的这个利益和解脱，并不是说有贪心的人呢，就是随着这个贪心；有嗔心的人呢，随着跟他一起发脾气就是如果对他没有利益的话，那就是这不叫真实的这个随顺众生了。而且真正的这个随顺众生的话呢，其实一地菩萨以上是才能完全就是随顺众生。为什么呢？因为一地菩萨以上他就知道就是别人众生的这个心有了这个他心通的话呢，那么我们通过怎么样的方式来就是随顺，才对这个众生是有利的就是有理的这个随顺，就是并不是无理的这个随顺就没有任何理由的。就像现在我们有个别的一些这个就是同流合污就是别人怎么样造业，就是也随顺别人造业，就是这不叫菩萨的这个随顺就是随顺众生法。所以我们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但愿就是跟这个众生呢，就是要得以这个随顺就是得这个随顺的话呢，那么其实是这个众生就是应该可以这个得到解脱的比如说佛陀的有些这个化现也好，或者是一些幻化当中的话呢，在六道轮回当中，就是以不同的身份就是跟他可以这个随顺比如说有些飞禽当中呢，就是他当这个飞鸟来，就是这个利益众生；在一些这个耶稣里面呢，就是当这个耶稣。我们人类当中的话呢，就是甚至有些外道的这个群体当中呢，就是以这个外道的这个身份来，就是随顺众生而利益众生。所以我们应该有这样的一种这个广大的这个发愿就而且这种事件的话呢，就是那么这个未来的这个一切界，其实我们现在度众生也好，发心也好，还有呢就是做任何善事的话呢，希望大家不要认为是就是1年2年1个月2个月，或者是修行的话，那我这个讲经说法，有些法师的跟我讲，讲经说法，我现在都已经讲了3年5年了就可以了，该休息了。其实这种人呢，真正这个自相续当中的这种菩提心就是没有这个成熟乃至这个有生之年当中，就是我要这个讲经说法，就是利益众生，不仅仅是这一辈子，就是乃至生生世世应该有这样的发愿。而且未来的这个一切界当中，我们做善事呢，不要有一种满足感，就是不要有一种这个局限性现在很多人就是我要这个做善事太累了，身体跟不上，心理跟不上。心理有什么跟不上的？就是这个每个人都是有心，心没有断之前的话，那你的工作是什么？你的身份是什么？我遇到有时候一些辅导员的话呢，现在该休息了，现在该退休了，就是退休。
该退休的这个词呢，就是实际上现在就是有些公务员呢，有些领导他们是为了这个工资，就是然后就是做事情，就是然后到了一定的时候呢，他就可以就是退下来，就是乃至菩提果发菩提心的人，从来没有听说过什么这个退休了。文殊菩萨已经退休了，什么那个观音菩萨也退休了，就是现在就不干了，就是就从来没有这样的这个，所以这是我们实践的一种语言来就是衡量这个自己啊，的确是你们还是要这个扪心自问，如果实在是确实这个就是身体的事实在是没办法，就是你那个就边讲课的时候呢，就边已经倒下来了。就实在没办法，众弟子把他扶上来了，就是说两句还是说不出来的话，那就没办法了。该这个暂时退休的话，那也没办法嘛，就是不然的话呢，就是只要有一口气，只要有一点这个能力的话呢，应该说这个弘法利生上面呢，就是不要有什么这个但是我们很多人呢，就这一点我还是意见很大的，就看到很多人闻思修行也好，发心也好，全是一种斩断的。而且长期的就特别有毅力的、有精进的、有这样的这种人呢，就是很少很少。就是说实话，就是有时候可能跟这个心里面的这种利他心不足呢，还是真悟空性的境界不够呢？就是好多这个以前呢就觉得暂时这2年还算是可以的，然后过一段时间就是消失无迹了，然后打听出来的话呢，就是在哪里就都游荡，就是也没有做什么弘法利生有意义的这个事情，这是对每个人来讲。对自己来讲也是一个很这个可惜的一种缘分，所以我想呢，就是普贤行愿品里面不仅仅是以此经愿未来一切劫，未来的这个一切事实当中呢，要很长的修行，就是不要短暂的，就是1、2天、1、2个月、2、3年、5、6年就已经可以了就是这种想法是很不好的，所以很长呢，就是修行这个菩萨的广大心呐，就是布施持戒安忍以六度这个六波罗蜜多这个为主的，凡是这个利益众生的，凡是弘扬佛法的，凡是自相续这个挑拂这种烦恼的这些行为呢，全部就是一一的做。只有这样，最终的话呢，就是一定会是这个让众生也好，自己也好，就是获得这个圆满无上的这个菩提的这个果位。所以呢，我们在这个发心过程当中呢，就是一定要就是想到了，就是所有的这些这个心善呢，就是心善呢，一定要有一种这个长期的发愿，而且每一个发愿呢，就是我们要想到这个随顺这个众生，就是随顺众生呢，现在很重要的，有些可能这个修行很好的，但是呢，因为不随顺众生，不会有就是没有三巧方便，就是凡是这个跟众生呢，就是到最后的时候，谁都不想接触，就自己呢，就是所谓的什么这个自闭症也好，就是忧郁症也好，然后这个谁的就是不愿意，就是其实我们这个很多法师也好，就还是这个辅导员，就是包括我们一些这个居士就是现在就是对这个讲经说法和对这个众生呢结上善缘的一种机会就有这个机会，在这个时候呢。就是哪怕是一个众生的相续当中，能种下一颗善根呢，就是也是非常这个有意义的。在这个时候呢，就是自我这个逃避自我躲避那这样就是我觉得是没有必要的。就是如果是完全是像以前的噶当派的一些高僧大德那样，就是在这个山里面就是终身都不出来就是那种修行的话呢，我们也很随喜的。但是如果做不到的话呢，就是还是要就是见这个我们这个身边的就是很多的这个人就是包括我们现在。极个别的一些这个人的话呢，就是经常的是就是不愿意就是跟这个任何人就是交往就一直发心的话呢，就是在自己这个闭门思维就一直是就看到众生就心烦，就是其实这菩萨的行为不是这样的，就是菩萨的这个行为的话呢，看到众生就欢喜呢，因为六度万行全部都是依靠这个众生而这个圆满的，就是如果众生就是看见以后就是心里特别不高兴特别生气特别就是伤心愤怒那这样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不知道就是真正的这个六波罗蜜多是从何起这个圆满就恐怕是有一定的困难就是说实话，所以我们稍微有一点这个修正也好，稍微有一点修行的话呢，就是越修越就是看众生就是特别烦，然后呢就是闷这个观上就是闷，而且这个还要就里面的是好几个那个害怕就闯进来，然后一直
至是不出来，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当然这个发信也是这个很好的，闭门之中发信都是很好的，但是随顺中是很重要的，尤其是像以前双十如意宝的话呢，真的是有这个三巧方便法，就是他遇到一个比如说这个时间的官员的话呢，就是跟官员呢就是有这个关于这个在他需要的一些语言呢，就是可以就是讲出来。然后你遇到一个医生的时候呢，就是到这个医生这边所需要的这个话呢，就是可以这个讲出来就是这是一种这个菩萨的三巧方便。你要这个色素的话呢，比如说你这个。很多的这个众生的性格和意乐都是不同的。那么我们呢，尽量的这个随顺众生。我们发愿的时候也是这样的，就是不要就是生生世世的是我一个人呢，就是度来度去，就是不要借助任何众生就不要这样发愿。就是确实，我们这个如菩萨训练学了以后的话呢，终身就是成佛的因终身就是菩提智这个真因。就是所以呢，我们生生世世当中就尽量的是结上善缘。以前我看到那个本华老和尚的是，他说是什么这个先这个成佛之前的话呢，就是要光结这个善缘就是老和尚还没有这个圆寂的时候，听他们说，这个大概下午的所有的这个时间呢，就那些这个朝拜的人就是给他们就摩地就是然后那个就结缘就表面上看到的是。我们可能就是觉得是就是他可能是不是没有时间，就是天天坐在那儿，但实际上有很多的不同的众生就结上各方面的这种善缘。所以说呢，我想我们这里这个修行稍微这个好一点的人呢，就应该这个如果自己的心理跟得上的话，那就是对众生多这个结上这个善缘。如果心理实在是跟不上的话呢，那就是自己的这个门怎么样关着，也是我个人来讲是没有这个意见的。但是呢，我们这里的这个有个别的法师呢，就是也是越来越就是不像利众生就是很多人的这样的话呢，就是是好还是不好呢，就是也不知道。所以就我们发愿的时候呢，就是要生生世世随顺众生，生生世世利益众生。就是如果我们就是没有亲自跟众生交往的话呢，就是可能这个随顺众生的意乐心态。问题困难很多事情呢，就是不一定会了解的。如果你跟这个很多众生结上各方面，甚至大菩萨的话，那结上恶缘也是逐渐就是成为这个善缘就是这是如行论第一品当中也是讲过，大家应该清楚。下面我们讲第6个这个课判就是讲这个清净，就是善有二法缘就是清净就是三有就是那个就是同心道有就是法缘。所有与我同行者，于一切处同际会，深刻意也皆同等，一切心缘同修学。那么所有与我这个同性的就见解相同的，然后这个行为相同的，修行相同的就志同道合吧，就一切这个最开始发心也相同，最终的目标也是相同的，这样的这个就是同行同参道友就是这些的话呢，在时时刻刻就是在一切事处当中呢，就经常聚会就是大乘这个佛教都具有这个菩提心的心持这个六波罗蜜多的这样的这个同行道友呢，就是不费劲的，就经常呢就是遇到这样的，而且呢自己的这个身体口语身口意呢，就是全部都是跟他就是同样。其实我们现在很多这个包括一些学会也好，或者是我们这个学佛的这些道友都是应该这个身口意都是一样的就是心里面就是像这个普贤行愿品的这种内容，口里面就是念诵，身体也是经常在就是住在这个一切就是听法或者说是这个一起就是修加行一切的是这个做一些这个善事这就是身口意呢，就是一切。原来上师如意宝都是讲过，就是我们这里就经常呢就是开，比如说这个极乐大法会金刚萨埵大法会在那个时候呢，有好几千个这个僧众一起共同发愿，就是其实这是非常难得的一种这个因缘。可能我们不知道，有些人呢不知道，我凡是这个人哪里都是多的，就是在我们城市里面好几千万人，就是这不算什么多的，但是几千万里面的这种这个见解不一定是相同的，就是大多数都是造恶业的这种这个人造恶业的人。那么我们发愿的时候呢，就是但愿生生世世呢，
就是不要跟那个就是造恶业的破坏这个佛教的，然后呢就相续当中就是没有这个出离菩提心的，像这些人呢，就是但愿我生生世世不要这个借助他们，其实借助的话呢，也不要就是染上各种过患应该我们这样发愿，而自己真正是有增上这个菩提心的这些大乘这个佛子像这些的话呢，就是在一切这个事处就经常呢就是共同的这个心思，共同发愿共同这个修行我们这个很多都是以这样这个发愿，就是《正法念处经》里面也说了，就是说是这个如人金山有增长无量法就是如人金山有增长无量法，犹如诸大雨河流皆增长就是说是犹如这个山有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你依靠它，就是依靠这些这个三藐的友呢，就是三藐的这些朋友的话呢，那么就是慈悲心菩提心就是增长无量无边的法门。就像是我们这个夏天的时候呢，就是下大雨就好多这个河流呢，就是越来越就是涨了就是那么同样的就是增长了一样，就我们这个心持这个三法的时候呢，就是在旁边的这个道友或者说是你的这个助缘呢，就是很重要的，就是妙比清文经吧，就是妙比清文经里面也说了，就是说是作为这个修行者呢，就是一定要有一就是助伴就是有助伴。那么没有这个助伴的话是什么样呢？就像车这个没有两个轮一样的就车没有两个轮的话，那就是它走的就是不稳不快同样的，那么就是我们修学菩提的话呢，就是一定也有三藐的这个好友，而且这些好友呢，就要有这个心性的。就是这个经里面已经讲了，就是这个就是有这个性格，就是调柔的对三宝有这个信心的，还有呢，就是具有这个大悲心精进心就是等等，就是具足这方面的这个功德的人呢，就是一定要这个具足的就像以前的一些这个传记里面也说了，就像阿弥陀佛和这个释迦牟尼佛呢，就是也是这个就很多生死当中都是一起这个发愿的就是阿弥陀佛和这个释迦牟尼佛这个文殊菩萨和观音菩萨呢，就是也是在这个不同的场合当中，就是也是这个经常这个发愿。其实我们很多的这个道友的话呢，如今在一个场合当中，就是大家共同这个修学大乘佛法呢，肯定是牵涉这个一切的这种发愿就像我们以前那个学世尊光转的时候，这个义成王子这个在这个燃灯佛面前就是发愿一样的，就是很多的这种这个道友的话呢，其实是这个前世的这种发愿呢，就是有一定的这个关系以前上师如意宝去印度的时候，当时跟一个大的这个就书信道歌里面呢，就是怎么说呢？就等你吃了他们吃的么那么的精致了，罗瓦嘎，大同的样想就是娘不玩儿，人不学了娘的几不是么，是吧？怎么说的？有藏文说的，你们听懂了没有？如果听不懂，活该。是吧？就当你这才是得么来精致老乱，大同这样想就娘不玩，人不学了娘的几不是么子这个有少数的这个人可能听懂了，意思是法王当时道果里面说，你和我呢，在这个很多生事当中呢，就是以这个善的这种这个发愿力，就是共同这个就是信持就从这一点看呢，就是非常值得欢喜的。那么未来的这个菩提路上的话呢，还要就是继续就是共同信持这个普贤这个心愿之道就是未来的这个来至菩提国之前的话，那就是一起行持这个普贤心愿的道，就是所以法王如意宝一辈子这个不管是任何发愿，你们也知道是这个远海精髓也好，法王的还有很多的道歌的这个发愿里面的话呢，都要就是讲那个心持这个菩萨心就心持菩萨心里面呢，最根本的就是普贤心愿道。
原来上师如意宝在那个就是什么在五台山就是见这个文殊菩萨的道歌当中呢，也是后面就是这样的。所以我们到任何一个地方呢，就是也是最好是念一遍普贤行愿品。因此我也经常跟道友们就是说你们去就是朝拜任何一个深山或者说是你去就是去一个寺院这样的话呢，那么最好是如果有时间呢就是念一遍就是普贤行愿品以前上师如意宝藏地也好，印度也好，还有在其他的这个任何国家，包括当时去这个不丹就是不丹国家有好多莲花生大师的这个圣地，每一次去一个地方呢，就念一遍就是普贤行愿品，就是共同这个发愿的。所以我们以后法网的这个传承也好，其他的这个任何一个道友的话呢，就是自己也是应该就是有这样的一种这个行为吧。比如说你要去到一个寺院里面，就是拜见任何一个法师的这个遗体或者说是看见什么样的这个佛像，就是马上就是磕头然后这个念普贤行愿品。如果能每一句话就是让这个向导就是其中的意思，当然是更好的。但是我们凡夫人就经常这样的，刚开始的时候呢，我一定要好好念这个普贤行愿品，一遍就是想，一遍就是念。结果到了这个最后的时候呢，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就是离开了，就是口里面念诵，但是心呢就是早就已经离开了他，就是这是我们凡夫人经常有这样的毛病。不管怎么样呢，希望我们以后就是这个普贤行愿品呢，就是的确也是特别就是殊胜的，就是我们要字面上会理解，然后字面上也会观想，还有呢就是每天都是经常念诵我们现在每天讲课的时候呢，应该法王也说过，就是以前这个是这个前后都是往生极乐世界的四影相结合，就是因此每天都是念一遍普贤行愿品。而且呢，我们其他的一些道友的这个上课就包括我们在外面这个学习听光盘的这些人呢，都在念普贤行愿品。我经常这样想，一天如果念普贤行愿品一遍没有念完的话，那就是特别着急就是就今天就是念一遍普贤行愿品都没有念，就是一字序都没有念，因为以前已经发过愿的。然后如果就是有一堂课呢，虽然讲的不好，但是呢不管怎么样还是可以的。今天很充实的，至少也是念了一遍普贤行愿品，就是有这个感觉就是我希望我们很多人呢，在有生之年当中，就是不要这个换来换去就是今天念普贤行愿品，过一段时间呢，就是再念什么什么其他发愿文，就是念几遍，然后再过一段时间把这个又放弃了。现在很多人就是心不稳定，心不稳定是在菩提道中最大的这个毛病就是最大的毛病。所以有些心比较稳定的呢，10年前的就是他的念诵记呢没有变，就是增加了几个，就是然后20年前的念诵记呢，就是也没有变，就是有些还是心比较稳的，就是一直是前面的念诵，后面一直增加，就是现在我看有些人都是这个就念诵记都还是比较厚的，也应该可以的。其实真正的这个修行人呢，就自己还是要有一种不管念诵也好，观修也好，需要就是有一些方面的这个跟别人不同的这个行为所以在这里呢，就是说说到什么，就是这个跟同行道友一起这个但愿呢，我们生生世世的是不要被恶友这个所断菩提道当中最可怕的就是恶友来自一地菩萨之前的话呢，都会这个恶友呢就是受这个影响的所以我们每次发愿呢，就是还是应该就是遇到这个善知识，遇到就是好友就是这个是很重要的。或者有些人呢，本来这个心还是很善良的，但是可能他的这个前世的因不好吧，经常遇到的那些不三不四的，就是特别坏的那些人然后没过2天就相续当中的所有的这些德行呢，就坏了。就是有些人不管怎么样，就是到任何地方的话呢，就是恶友就是对他的这个结上善结缘是很少的，就是这也是一种这个因缘所以呢，恶友对我们的这个损害是特别大。就所谓的恶友的话呢，就像相续当中就是贪嗔痴特别这个严重的，然后呢就是对三法和对这个三宝呢就是特别就是不恭敬的，就是那种人呢，逐渐在自相续的这些道义全部会坏的。下面就是说那个
第七个啊，就一至三知识，并引起欢喜而发愿。第七是那个一至三知识，并让他欢喜而发愿。所有离我善知识，为我现世普现行，常愿与我同聚会，与我产生欢喜心啊，就是讲这个宋词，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所有的对我这个有利的这些善知识呢，就经常这个遇到啊，就碰到就是对我有利，有利是对自己的真正这个解脱到有利的，并不是暂时给我一些好吃的，给我一个时间的什么这个地位啊，或者说是给我就是比较这个喜欢的一些这个财物啊，就这些都是有也可以，没有也可以，就表面上看来有利，不一定是真实有利的。那么但愿我生生世世当中呢，就是遇到了就是很好的真正的这个有这个解脱道，就是可以给我知识解脱道的这些善知识，而且呢，就是为我显示这个普现心啊，就是给我一定要开讲，给我传输这个普贤菩萨的这个心愿大乘佛教的精髓意义啊。就是普贤菩萨的这个心愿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大乘佛教六度万行，尤其是发菩提心利益众生，就是它的这个内容，就是归根结底的话呢，就是以佛法来就是利益众生，就是利益众生的这个精神呢，就是普贤心愿力。有些时候是普贤恒愿力，普贤恒愿，我每天要念个普贤恒愿品，所以普贤恒愿品，常然后这样的这种这个普贤恒。普贤恒愿品，恒愿心愿品，愿心愿恒，一切恒愿，一切恒愿同学，一切心愿，那么这样的这个善知识呢，就是与我就是经常就是同聚会啊，就是经常呢就遇到他，至于这种善事，并且呢就我对这个善知识呢，就是以如理如法的，就是三门恭敬，以这三种欢喜来，就是让这个上师欢喜，让上师我对这个上师医治这个上师过程当中让上师欢喜的话呢，那么上师呢就是反过来对我也是生欢喜心，就是所以这个是一种这个彼此的这个关系啊，就是如果我对这个上师呢，就是就很多这个行为都是不满意的话，那就是上师会这个讨厌呐，就是不会这个生欢喜心的，就是这个是应该是作为真正的上师来讲呢，就是他就不一定是就是对你这个人呢，就是首先的是对上师特别欢喜，你那个人呢就是不一定，但有些人呢就是确实可能这个前世的善缘呐或者说是以这个各方面的自己的这个行为导致呢，就是上师是非常这个欢喜的。我们在这个历史上看呢，也是很多的这个法王如意宝也是在这个他的根本上是坐下。就是带的这个时间是不是很长的？但是也离开他的时候呢，他的上师都是告诉他，就是我亲生的这个儿子没有任何的这个差别，就是这个是非常这种疼爱的一种这个称呼吧，就是称呼。以前我们藏传佛教当中特别著名的一个叫做加贡仙嘎的这个上师呢，就是叫这个格芒文波。丹增罗日就是我们现在这个占经论的作者，然后在他的这个他弟子对他的这个上师的这个赞叹文当中也是说过，就是上师呢就是亲自称呼我是跟他的这个儿子没有任何这个差别就是上师是这个一个这个持戒的，就是一个出家人，就是出家人。但是我们实践当中的话呢，就我们最疼爱的一种称呼的话呢，就是就自己的这个身子就身子来这个称呼的，所以呢在这个历代的这些大的这个传记当中看呢，上师对任何一个弟子就是特别就是疼爱的话呢，实际上这就是一种这个色素，所以我们自己呢，就是应该领各种各样的这个行为。就是来这个让这个上师欢喜心，就是以前那个就是这个南宝书册就是里面也是讲了，就是说是这个一切大乘至教贵什么就宁死欢喜最重要。
就是一切大乘之教诲，宁是欢喜最重要是不是？一切这个大乘佛法的这个教诲的中心意义呢，就是令这个上师这个欢喜。如果这个让上师欢喜的话呢，那么一切行为具有益就是一切行为的话呢，具有这个重大的这个意义。如果上师不欢喜，而所作所为呢，都没有这个实在的这个意义。所以在这里呢，说就让我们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善知识就遇到这个善知识。首先是遇到善知识很重要的，然后遇到善知识以后呢，那么这些善知识呢，不是天天的是给我这个花园呐，给我这个昨天有一个人的跟我说说现在有这个就最近在这个藏传佛教的好多的这个大德在这个不同城市里面刚开始的时候说是这个弘扬佛法，弘扬佛法，但到最后呢，什么这个花园呐、募集资金呐有很多的这个行为，甚至呢，比如说有些有钱的一些老板呢，遇到他以后的话呢，那么原来的这些所谓的佛教弟子呢，不理，跟这些人呢就开始甚至做一些不太如法的行为的是也愿意，那么这种行为呢，说是这个对这个藏传佛教的个别的这个人的这个行为导致呢，对佛教不理，确实我这个话呢还是很赞同就虽然我们藏传佛教当中如今呢，并不是所有的人呢都是这样的也并不是所有的人都这样的，但是呢，有相当一部分的人呢，说实在的，是这个有些是修寺院的，有些是修这个佛塔的，有些呢造这个什么这个那个的，这样的话呢，把这个佛法呢并没有特别的去传入，而其他的这个事件的包括一些他的弟子的话呢，为了让上师欢喜呢就供养这个财富给这个很多的施主做这个介绍那这样以后的话呢，最终是也许这个上师呢可能欢喜因为上师所喜欢的呢不是佛法，是人民币，如果人民币多的得到的话呢，那欢喜。但是这种欢喜呢，其实我们在这个一至善知识的这个过程当中的话呢，这个财供养财供养是最下列的一种欢喜方法。如果上师最喜欢钱的话，那么这个上师不一定是最好的这个上师。如果上师最喜欢法。最喜欢法，《华严经》长汉文里面也是这样的，是这个无上的这个供养呢，发无上菩提心的这个书持这个佛法书持佛法，还有呢这个心持这个善法及心持善法，这些都是无上的这个供养。我记得大般若经里面大般若经里面也是讲过，讲了这个比如说发无上的这个菩提心，还有呢护持正法、如理修法，这三者的话呢，算是这个一切供养当中的最至高无上的供养发菩提心、数次正法，还有这个如理修行如理修行。所以呢作为这个真正的这个善知识的话呢，的确需要呢什么这个弟子的这个发供养来这个欢喜，这个很重要的。作为真正的这个佛教弟子的话呢，那么应该要了解这个区分哪些是对这个佛教是有利的，哪些是对佛教是没有真实的利益的。我看我刚才说的那些这个佛教徒的话呢，他们可能也有就部分的一些这个各自的这个见解吧，各自的一些偏见也有可能，因为我们有时候人自己的信仰不清净的时候呢，什么都是看不惯的，什么都是看成过失的，也有这个可能性。但是呢，也不对不承认呢。当前的记个别人的一些这个行为就记个别人的一些行为。所以呢，虽然它不是真正的这个佛法的过失，真正的这个佛法是纯洁无垢的，可是我们记个别人的一些行为就没有明白到底是佛法是什么的话呢，那包括佛教徒自己也是有一定的责任。自己有一定的责任，你应该要依止一个善知识的话，刚开始呢，你不能盲目的去依止不能去盲目的依止而且所谓上师呢，对弟子的最好的一个摄受的话呢，应该是用正法来摄受，因为弟子缺的是什么呢？正法
啊。如果这个上师呢，就是没有给他传授的话呢，那么就是上师其他方面的，我觉得是就是帮助这个弟子呢，就是的确也是很困难的。当你弟子这个生病的时候呢，就是上师代书就是除了极个别的可能有政务的人以外的话呢，很困难的。然后上师弟子遇到什么样的这个一些问题的时候呢，作为上师呢，就是很多方面都是没办法的。如果你给他真正是讲这个佛教的这个真理讲佛教的真理以后呢，他会明白就是这样面对痛苦，这样面对生死，这样就是面对就是就是现在的这个任何的这个事件和出事件的一些事情，那最终呢，就是他得到是远远超过世间的这个财富的利益，所以。我们这个共同呢，也是要发愿，就是愿望这个生生世世当中都是一定要遇到就是好的这个善知识，不要就是遇到了就是所谓的这个世间人有各种这个目的的别有用心的那些人表面上看呢就是说是这个善知识，说实在也许可能我说的太过分太极端有这个可能，但是也是的确有一些人呢是这个冒充的就是带着这个上师的这种这个名号或者是旗号，然后实际上呢不要说这个。上师就是连一个弟子的基本的一些修行和功德都是没有的，然后呢，就是为了达到一个目的，就是最后自己有一些钱财，自己有一点相术的话呢，无我不做就最终呢，就是对佛教也不利，对弟子也不利。当然，就是他自己的话呢，就是在将来这个生生世世当中，也绝对是不会有利的，因为把佛教呢，就是当做是一种这个手段。就这是非常的这个可悲。其实我们佛教徒呢都有应该责任。我们什么时候看到就是一些特别不如法的话呢，就应该把它这个说出来、指出来。就否则的话呢，如果这个信非法的人越来越这个猖狂的话呢，的确就是对这个佛教是不利的。原来那个印度就是第一次佛教为什么是这个衰败，就是为什么是这个最后呢就是灭亡呢？因为当时呢就是大多数的这个信佛教的人呢，他没有讲这个正法。而且呢，他们很多人都讲那个神通就是你的神通大，我的神通大，就是讲一些就是出世间的一些根本我们看不到的一些，就甚至有一些人的话呢，就开始这个假装就是自己本来没有神通的，是装着有神通。后来很多揭露了，就是他们的这个内幕，就是最终的话呢，就是佛教的真正的真理呢，就并没有这个弘扬到人间。后来的话呢，这个现象呢，在这个印度人的眼里呢，就是慢慢就是已经这个淡化了，就是最终呢就是这个消失后来就是被这个什么这个伊斯兰教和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宗教呢，就是已经占领了，就是所以我们现在作为佛教徒呢，也是你们可能也许认为这个佛教的不如法的话呢，应该堪布法师们说吧，应该法师们说吧。对我一个区区小人，就是我虽然是我自己是个佛教徒，我看到这个人是肯定是不合理的、不如法的，但是我最好不要这个惹事，就是否则的话呢，我自己也卷在这个波浪里面的话呢，到时候我自己也洗不干净，就是到这个黄河边的话那就洗不干净，更何况说是长江，就是所以。所以很多人都不愿意就是参与就是不愿意参与，就是其实每个人的我经常这样想，就是有责任，就是有些事情呢，我们佛教徒看是看得很清楚，但是呢，就是不敢说、不想说、不愿意说舍不得说，就是有好多原因，是吧？所以我们这个发愿呢，就是要生生世世一定要遇到这个好的这个善知识就遇到好的善知识的话呢，我都经常我自己想就我还是这个缘分很好的。我读小学的时候，就我住的那个老和尚的话呢，他是一个非常这个修行好的人。我读中学的时候呢，又是遇到一个特别好的这个，以前是这个出家人，当时呢就是身份表面上看呢就是看不出出家人，但实际上呢还是这个出家人。我们当时的这个这什么这个学校里面的这个就是做饭的，就是厨师就是非常好的一个老出家人。我到现在都是还是经常感恩他，就是就经常就因为那个时候就是在这个一般就是读小学中学的时候，人最没有毅力，自己一点就是那种没有。然后后来到这个就师范那边的时候呢，有好几个老师的话呢，也是特别就是对菩提道中这个有缘的。然后出了家以后的话，那就是更不用说的，就是这些上师们是非常好的。所以我们有些人呢，可能跟这个前世的这个发愿也好，前世的业力是有关系的。有些人呢
就是读小学的时候也遇到的坏人，就是他的朋友呢最坏的，然后读中学、读大学、然后到社会上，就是甚至这个出了家以后呢，就是跟他接触的人呢，也是经常是就是对这个修行没有兴趣的，不愿意看书的，看一些就是不好的东西的话呢，特别有这个兴趣的，就是一说话的时候都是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我们一般呢讲人的这个好和坏呢，就是平时在他的言行举止当中是看得出来，就是有些人特别喜欢的一些菩萨道的话呢，就是一讲起普贤行愿品的内容的时候呢，他肯定有这个兴致勃勃的，然后一讲起一些贪嗔痴和罪业的事情呢，他就没有什么就是兴趣了，就是从表情上也是看得出来的。可是极个别人呢，他遇到的这些就是这些朋友的话呢，就是经常是对这个三宝没有这个信心的，就这也是可能是跟前世有缘。那么我们现在呢，遇到这样的这个身法的时候呢，从今天开始，我一定要生生世世遇到就是好的这个善知识，甚至我在旁生里面就是做这个做马做牛的话呢，那么我在旁生当中有些也是有菩萨的化身。我们这个经常看到世尊的光传当中就是有些这个动物的话呢，它有这个菩提心的，它有一些这个善心的，就是我即使我变成旁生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法王如意宝原来的是不是讲过吧？就是说是他经常这个发愿呢，就是蒙峰仁波切甚至就是当着什么这个乌鸦的话呢，就是那么就是法王说我也就是发愿就是当这个乌鸦的这个陪伴，就发愿就是跟这个三智士一起就是行持这个菩萨道，就是也是这样发愿过。所以我们经常发愿呢，这个就应该以这种方式来发愿。下面这是这个一至三知识就是一至三知识而发愿。然后第八个就是第八个发愿的话呢，就是面前并供养这个诸如来而发愿就是面前并供养这个诸如来而发愿。愿成面见诸如来，及诸佛子众围绕，于彼皆行广大供，今未来皆无疲厌。那么这个发愿呢，就是说愿我在这个生生世世当中能那个见到这个如来的真正的这个面容就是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当中。有很多众生呢，就是有缘就见到这个释迦牟尼佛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如来，就是同样的，我们也是将来就是比如说弥勒佛出世的时候也好，还有这个其他的这个文殊菩萨、观音菩萨，就是真正这个如来化现的这些大菩萨，就是能这个亲自见得到他们的，并且呢，就是见到这个如来的时候呢，不是单单的一个，就是有无数的这个菩萨。无数的这个声闻阿罗汉，还有呢就是什么这个四大天王当大施主当很多很多的这些众会呢，就是围绕着的，就是非常这个庄严的就是梵行呢，就是这个装饰这个满月一样的，就是这样的这种就是这种这个场景呢，就经常见到，并且见到这样的这个如来和佛子的这种因缘具足的时候呢，在他们面前就是做这个大型的这个供养，就像以前那个。什么这个就是神光王就是神光王这个供养这个释迦牟尼佛这个一样的，就是做这个特别大型的这种这个供养，就并不是供养这个一盏灯一根香就不是这样的，应该就是金银财宝就是或者说是整个这个世界的是装满就是七宝来这个供养这个诸佛等等，而且这样的这个供养呢就是未来的这个无数界当中，你看这里也讲了，我们今为未来的一切界当中呢，就是供养，但一点就是这种这个疲倦和这个疲厌都没有的好像在这个《华严经》里面讲的吧，就是清净心供养，一切诸道是什么心常无言足，究竟成佛道，就是这个接诵跟这里特别相合，就是我们经常也是喜欢念诵这样嘛，有清净心供养，一切诸道是这个心呢，就是常无言足，就是供养这个如来也好，清净如来也好，诚实如来、诚实善知识，这些都是不要有这个言足就是所以这样的话呢，就是究竟成佛道。我刚才讲了，我们现在这个发心也好，或者说是做善事呢，就是千万不要有这个言足也不要有满足感
就说实话，我今天就是念一遍普贤行，念10万遍，念100万遍，多少的话呢，不要有这个这种满足感，就是一直要我们像就是有一种这个不断的一定要有一种这个精进的这个心就精进的这个心，所以。如今我们这个末法时代的这些众生呢，真正是见到这个如来的这种机会呢，都是没有的。就是的确也是释迦牟尼佛实现这个涅槃的，其他的一些如来呢，就是没有这个出世，我们没有这个见到。但是我们现在最幸运的、最开心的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现在佛法没有这个阴谋，佛法没有阴谋的话呢，那么如来的身相呢，我们就是经常见得到的。这一点呢，希望就是大家应该这个珍惜因为现在可以说这个像以前的话呢，就是有一个唐卡，有一尊佛像的话呢，哇，大家这个欢喜的不得了。因为现在的话呢，可能这个科技比较发达，产品也就是种类比较多造一个佛像造一个唐卡这是非常非常简单的，所以人们呢就是往往都是不珍惜的。以前我小的时候呢，就是我看见我隔壁就是有一家这个喇嘛，就是有一个有一家就是他家里有一个出家人，就是然后这个出家人呢就每年那个过年的时候呢，就是他们家里有一个唐卡，就是然后拜访，让我们好多孩子的话呢，就是一直等待，就觉得是哇，这个唐卡太庄严了，就是我们什么时候自己拥有这样的一个唐卡，就好多都是就是那个过年的这个30号，就是这一天呢，就是一直这个等着这样的，而且有时候是他家里有一些铜像，就是我们家里都是没有这个佛像，也没有唐卡，但是呢，特别羡慕，就是特别羡慕。但现在呢，的确是这个到哪里去就是请一尊佛像和请这个一个唐卡呢，就是不是很困难的。其实这个是众生的福报显示的在佛法阴谋的时候肯定没有的，遍地的地方呢就是肯定是没有的。然后在这个非人的地方呢，就是也是没有的。现在我们这个时候呢，就是不管是自己家里全部是这个做这个佛堂的话的，都没有这个困难的。可是在这个时候，很多人呢就不珍惜的就这是一个佛像，就这是一个纸卷，就是跟其他的一本什么广告就是这个没有什么差别，就相提并论，就扔出去，这是特别不好的事情。我们遇到这个佛像，我自己的确也经常这样的，我就每次的是就是拜一拜，看见一些这个佛像的时候呢，就总觉得是这一辈子呢，就是还是来到这个世界是非常有福气的，有福报的。否则的话呢，就是见一尊这个佛像呢，在这个生生世世，可以说千百万，就是变成这个旁生变成人类的话呢，不一定让这个见得到的。在我们的眼根就是跟这个阿赖耶上面呢，就是种下一个见佛的这样的一种这个种子。所以呢，我们对这个真正的如来的除了这个观想就这些以外，都是我们现在就是见不到的。但是呢，我们见得到这个佛像，我们呢就经常在佛堂里面就是可以这个供养，就是这样的话呢。我像那个好像最近我们网络上也是专门设一个佛堂，就是听说供养的人呢就是比较多，就是这是万法唯心造，就是我想应该是同样的这个有功的就同样的这个有功的，就是这个佛像的这什么网络上的这个佛堂的话呢，就是这是主要针对就是现在很多人家里就是不敢这个设佛堂的，就是家人特别反对的。如果一发现的时候呢，就是马上炸佛像，然后就开始这个打仗就为了就是不发生就是打仗，就是然后呢同时呢就是自己伤亡的过程当中也可以同样这个供佛的，就是为这些人呢就是做这个准备的就是所以说。我们这个其他人呢，就是也没有这个这种这个情况呢，就是自己在家里就是供佛就是磕头就是这些是很有用。而且我们普贤行愿品念诵的时候呢，也这样发愿，我将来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功夫不要有这个厌倦之心，积累质量不要有厌倦之心否则的话呢，我们很多人的就是现在就发起天心以后呢，就是说是没有力气了，就已经厌倦了。就是我去年有一个道友，就是他气色都是很不好，我说是什么？因为发心时间太长了，所以我现在疲倦了。
不知道多少戒，就是可能是有无数戒吧，就是敬畏来戒，无疲厌啊，就不要好像我们做一些这个其他的时间的非三事的话呢，就特别有精神的，就是然后一做三事的时候呢，就是大瞌睡，就有些人就是这样的，听课的时候呢，就是一直大瞌睡，然后听完课以后呢，就是很精神的，然后跟他做一些就是聊天啊，就这样的话呢，就是特别特别精神，身体也好，就是什么一听课的时候就开始就是身体不好了。那么下面再讲一个宋词啊，元词啊，就这个是第9个呢，就是书持正法而发愿的，书持正法而发愿，元词祝福微妙法，光显一切菩提心，究竟清净普贤道，敬畏来劫常修学。你看敬畏来劫，今天敬畏来劫的是有好几个，希望记住啊，不要说这个就短短的时间当中，就是行持善法方面不要这个就是定几天定什么那个。那么意思就是说，但愿呢，就是树持这个佛陀的，让获得这个解脱的、调伏自相续的这样的这个非常深深微妙的这个佛法啊，比自己这个让树持，自己让获得这个正悟啊，就是自己真正让树持这个正法，然后自己得到以后呢，就是还是要光弘啊，就一定要开显一切，就是佛教的这种真正的这个利他的理念的话呢，那么就是我们在不同的这个场合当中呢，一定要开显就是这种普贤道啊，你光是自己懂到了一点，就是那这样声闻乘呢，就是还是不合理的啊，就是不合理的。那个申满就是夫人呢，就是他发了这个3个愿呐，就是但愿这个生生世世呢，就是受持这个正法啊，就是这是第1个愿。然后第2个愿呢，就是我为这个众生呢，就是演说这个佛法不疲倦啊，就是不疲倦，这是第2个发愿。然后那个第3个发愿呢，就是护持正法啊，就是不惜生命。啊，就是护持正法，不惜生命。那么后来就是佛陀说这3个发愿当中呢，就是恒河沙数的这个大愿呢，都可以包括的啊。就刚才受持正法和为这个众生呢，就是演说不疲厌，然后自己呢还要这个护持正法而不惜生命，就是这个是生灭夫人发的这个愿。我好像我在那个厦门还是在去年什么，就是在。蒙中佛事啊，就蒙中佛事里面，就是我当时我还是有一点感觉，就是讲这个护持正法。我想我们佛教徒应该护持正法功德特别大，就是应该这样。前一段时间我跟一个道友就是批评，就是然后批评的时候呢，他觉得是我就是有点这个生气了，就是马上讨我欢喜。我正在看你的蒙中佛事啊，你讲护持正法挺好的。我记得好像在里面引用这个教程，也许他真的看到了，也许是他故意，就是因为就我心就是比较软嘛，就容易改变嘛，就是他马上用这个话来，就是说我正在看你的书啊。清净什么那个究竟清净普贤道，就是那么就是这个我们这个普贤行愿的道呢，就是很多人行持的过程当中并没有心持清净啊，有这个执着啊，有自私自利的心啊，有这个就是三论执着啊等等，就是但真正到这个究竟的话呢，就是一切都是非常这个清净的啊，就是那么敬畏一切这个未来界当中的话呢，没有这个严肃的，就是一直这个数字正法啊，好像道宝基金里面也是说了，就是说是我常这个摄前身知分记图目啊，就是我常摄前身知分记图目，为求无上道，闻法无言足。为了就是求得这个无上的正道呢，就是听法就是没有这个任何的言足，还要在那个这个护国陀罗尼经吧，就是护国尊主陀罗尼经当中也说了，如有数次佛法门啊，就如有数次佛法门，即是能知复恩者，就是如有数次佛法门，即是能知复恩者。如果有人呢受持这个佛法的话呢，那么这就是真正的这个对佛陀的一种报恩，对佛陀的一种知恩
所以我们经常呢，很多人就是听到说就是佛陀就是特别感恩佛陀。那如果你真的要像感恩佛陀的话，那我们一定要就是受持这个正法受持正法的话呢，那么就是可以说这是一种特别就是怎么说就是特别特别殊胜的这个行为吧。也就是说所以我们现在在这里发愿的话呢，就是希望大家我但愿我这个生生世世当中呢，受持这个佛法不仅是我自己受持佛法，我还要去这个弘扬佛法亲近就是普贤道。这个我们这一句话的含义大家应该知道。而且这种发愿呢，不是我今天念个普贤行愿品，我老了以后肯定念不动吧，下一辈子不管怎么样就算了，就不是这样的。所以普贤行愿品是我们生生世世一直到佛国之前就是肯定要念诵的。不要认为有些人说我发愿在你面前念那个1个月的普贤行愿品，就是这时间太短了，就是1个月的念个普贤行愿品有什么？应该生生世世是一直念。有些是刚开始来学院的时候念普贤行愿品，现在根本不念，就是那这样也是的确不好的。我们现在这个积累资粮的话呢，就是一定要就是互惠双运，就是不要就是天天只是讲一些空性就是然后就念一个普贤行愿品都不念就这是不合理的。然后真念的是除了念一些普贤行愿品，智慧方面一点不深入，这也是不对的。所以我们现在这个边闻思边修行，然后边这个发愿，就是这不需要就是单独。有些认为我现在是闻思，再过5年以后就修行，再过一段时间以后呢，我就开始真正念诵发愿。其实不需要这样的。我们什么事情我原来讲过吧，就是扎克善法里面所讲的一样，就是这个牦牛吃草、蕨草、吞草，就是阴草，就是这3个同时的可以的。让我们每天都可以发愿，每天都是可以修行，每天都可以闻思我听课的时候也是在闻思修行，全部都可以记住。听1堂课呢，或者仁波切也说6度波罗蜜多全部都是记住的。所以我们修行呢，就是不要就是等到就是很长时间以后我才正视这个事情我什么时候可以修我现在问法的话呢，那么我无论学，我什么时候可以真正修行呢？不知道真正修行是其实同时就是大家每天所得到的这些法义呢，就慢慢思维的话呢，这相续一定会是这个改变的。本来是讲6个颂词，但好像我刚才啰嗦的比较多吧。今天为什么？今天讲到这里吧，好吧。所能得以贪吃的这个念头呢，你别着呢，旁是这个呢，而龙出吧，这本所能着想。